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一级考试。HSK 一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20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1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很高兴，很高兴，看电影，看电影，现在开始第1题。1、他的猫，他的猫， 2、吃东西，吃东西， 3、在商店里，在商店里， 4、再见，再见， 5、请喝茶，请喝茶， 第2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这是我的书，这是我的书，现在开始第6题。6、儿子爱吃米饭，儿子爱吃米饭， 7、我喜欢这个电脑，我喜欢这个电脑，8、我看见他买衣服了，我看见他买衣服了，9、苹果在桌子上，苹果在桌子上，
10、北京一年中有3个月很冷。北京一年中有3个月很冷。第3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好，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你好，你好，很高兴认识你。现在开始第11题。11、上午去医院看同学的时候，你没买些水果？我买了不少。11、上午去医院看同学的时候，你没买些水果？我买了不少。12、你是哪年来中国的？我，今年，2009年。12、你是哪年来中国的？我，今年，2009年。13、你的大狗叫什么名字？叫多多。多多是我的好朋友。13、你的大狗叫什么名字？叫多多。多多是我的好朋友。14、李老师的女儿今年20岁了。是，她很漂亮。14、李老师的女儿今年20岁了。是，她很漂亮。15、现在几点了10点10分。15、现在几点了10点10分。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下午我去商店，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下午我去商店，我想买一些水果。他下午去哪里？
现在开始第16题。16，你好，这个杯子18块钱。那个杯子多少钱？16，你好，这个杯子18块钱。那个杯子多少钱？17，中午我不回家吃饭了，和朋友在饭店吃。我在哪儿吃午饭？17，中午我不回家吃饭了，和朋友在饭店吃。我在哪儿吃午饭？18，喂，是王先生吗？他在做什么？18，喂，是王先生吗？他在做什么？19，明天星期一，我去学校。今天星期几？19，明天星期一，我去学校。今天星期几？20，他不想坐火车，我们坐飞机去。他们怎么去？20，他不想坐火车，我们坐飞机去。他们怎么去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